一艘巨大的飞艇来到了城市上空，它的下面是一家大型体育馆，里面有50,000人正在观看足球比赛，其中就包括小美和她的母亲。可没想就在这时，飞艇后方突然起火，升降轮和舵踏板相继失去控制，伴随着滚滚浓烟，飞艇直接冲着体育馆撞去。驾驶员赶紧拿出手机拨打了求救电话。此刻飞艇已经来到了体育馆的正上方，看到这一幕，所有人都被吓愣住了。驾驶员尝试直接飞过去，但由于高度不够，还是撞在了灯架上。预感到危险的母亲赶紧带着小美撤离。此刻体育馆里的所有人开始往出口挤，母女二人很快就被人群冲散，小美不断地被挤向前方，她大声地呼喊着母亲的名字，下楼梯时更是直接被人群撞倒在地，有人尝试将她扶起，但是看到背包里的东西时被吓了一跳。很快消防员就赶到了现场，此刻飞艇正挂在了灯架上，队长立刻命令队员去把上面的电源切断。体育馆里则更加混乱，源源不断的有人被推倒在地，警方迅速赶到现场维持秩序。这时一个男人跑过来说，有个女孩背包里放有炸弹。